搁请解说两句，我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。好朋友，咱今日搁来读一首汉诗。日本时代文学家赖和先生，伊读台湾通史，读到有体会时，就写一首《四句联》。当然，四句联是讲正讲的啦，人迄叫做七言绝句。其中一首来写八卦山骹战死的吴平连先生，见面诗句讲：血旗风卷挂山巅，先见宰堪当一边，留有昔年遗弄在。男儿犹强说平连，因为赖和本身讲话啦，伊听老爸咧讲安怎样？讲当时伫八卦山骹，日本人派兵来，咱台湾人这义勇军结果斗菜刀甲日本人拼，偌凄惨偌惨烈，你敢知？其中一个就是对台南乌旗军的首领派来的吴平连，咱来称呼伊吴将军啦。伊甲日本人结果已经一兵一卒，还阁唔愿退，竟然中到日本人的枪支，跋落马下，可怜。一条命丧失伫咧八卦山骹。当然啦，有学者咧比较，讲是安怎样写到吴平连赖和会去写头一句讲血旗风卷挂山巅，因为正乌旗军刘永福所带这支军，捌甲法国人战争过。伫咧过去清朝尾真出名，毋过比较出来，刘永福伫咧当经常台湾民主国头一任的大总统，对淡水坐船阿婆浪港了后，家己自命做第二任台湾民主国的大总统，结果同款，到甲讲看到世面歹尔，坐船对南部，才因倒转去到元清，像伊手下的吴平连。踮伫八卦山战死，偌凄惨，你敢知？赖和咧听这老爸讲，昔年遗怒在，讲吼，迄当阵因为战争的关系，草草收败。到甲过几冬，有人去掘吴平连的墓，伊迄束衫还阁原在，迄束衫顶头还阁血迹斑斑。安尼叫做英雄，安尼叫做好汉。所以赖和台湾通史读来到这，这个诗句最后收煞这句，讲啥作男儿。男儿犹强说平连。